地铁跑酷刷钥匙教程，我们先打开形象，选择弗兰克。滑板选择高音号。如果你们没有这些皮肤和滑板，这个看到了吗？点进去就可以领很多福利和礼包，库存5000件，每天更新。把宝物换成波比的狼牙项链，白嫦娥的令牌，退出去，把数据清除掉。我在慢慢的清除，要么稍等一下，要么跳过。不同手机清除数据的方法是不一样的。重新打开地铁跑酷。点击开跑。此时点击暂停，再点击充值。然后你就会发现我浪费了你1分58秒。